想过未来的自己会过什么样的生活吗？接着上一期的辛普森一家，北妹今天带你们看看沙币一家人的未来沙币生活。难以置信的是，辛爸竟早已离开人世。时隔数年，全家只有智商从未改变。在一个阳光明媚的早晨，玛姬醒来发现老公不在，下楼就开始一片狼藉，不知道先进贼窝了呢。就听厨房传出一记虚弱呻吟声，红墨窗的三角篓子给他四仰八叉一拍拍，看着爱人这么堕落，玛姬也不再多管，只是叮嘱三年以后少进食。红墨被妻子一番话深深打动，正所谓保暖思淫欲，痛下决定上楼与妻子开一波车。俗话说，中年亲一口，那噩梦能做好几宿。颤颤巍巍的红墨就在上楼时重心不稳，吧唧掉下来摔死了。第二天，牧师为红墨举办葬礼，全屯子人都到场准备吃席。红墨前脚刚走，老谋子后脚就给玛姬献媚。你家的床大不大？一个人睡怕不怕？正当小寡妇要敞开芳心的时候，红墨二代降临了。原来是当地的张大夫，贼厉害，做了一个克隆人。Thank you 啊，张大夫，妙手回春呐！正当一家人为此感到高兴时，红墨再一次死亡。这次就是因为吃掉了自己的全部贡品，给撑死了。还是那熟悉的场景，还是那熟悉的音药。老谋子再一次向小寡妇示爱，称自己有驴儿大的行头。破席定让，三郎快活。小废话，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红墨三代再次复活。就这样，在老谋子的照顾下，埋葬了一个个红墨。他一次又一次被自己蠢死，面对只能是刘婶的情况下，甚至自己拔氧气管，给儿子可省了不少事啊。就这样日复一日的作死，难道他也是撒旦的孩子，拥有不死之身吗？听说侯默和纳诺是一母同胞的兄妹，和富江一样可以无限复制自己。一晃过去了30年，侯默再一次出现在葬礼上，但此时已物是人非，孩子们已经长大，不再是以前和尿泥的小屁孩。老谋子每一次在侯默走后都会向玛姬示爱，然而这一次却没有。I'm tired of getting my hopes up here. You and your immortal husband can go take a flying leap. 医生这时走过来，表示他已经不能再复活了。但是医生把他的记忆下载到了 U 盘里，虽然没有身体，他还是可以通过屏幕去陪伴家人。看着自己的笨蛋老公，玛姬不禁感叹自己的愚蠢，守了35年的妇道，到最后换来一个破屏幕，都进 U 盘了，脑瓜里还惦记吃呢。玛姬彻底绝望了，把芯片交给刚刚离婚的儿子，毕竟他爷俩一个逼味儿。马特回到家，敲开前妻的门，从里面跑出个异形，说他最近在跟甄达在一块约会。话说面对这样的玩意儿，咋下得去嘴的呀？另一面，长大后的丽莎正在开仓放粮，施舍僵尸脑壶。她老公这时候来了，声称怕他的爱妻受到攻击。僵尸一听，一下挑理了，上来就给搂灯一口。另一边，晚上巴特一个人到酒吧喝闷酒，回家的时候看到一广告牌，因离婚失去信心者请进。那二话没说就进去了，往那儿一坐，按下按钮，堪比忘情药，只为了忘记前妻。接着巴特就陪丽莎两口子去看僵尸咬过的伤口，医生告诉他们要按疗程治疗。刚结束婚姻，第二天巴特身边竟躺着一个美丽的少妇。自从做完那个治疗，这春天来的也太猝不及防了。巴特每天都跟不同的妹子约会。Wow, now I see why they call you Miss Hoover. You must have been vacuuming for an hour. 感觉身体被掏空。丽莎二人从超市出来，却遇到劫匪。平时懦弱的老公被僵尸咬后竟变成猛男，想两下这个收拾老实的。见此场景，不禁更爱他三分呐。巴特为了老父亲的晚年生活，给他买了个充气皮衣，决定带他去见母亲。但这时前妻却登门拜访，看情况是被甩了。然而二人再一次干柴烈火呀。但是好景不长，在整整3天，双方就受不了饭桌上面各玩各的，最终还是走了老路，破镜终究不能够重圆。酒吧里姐弟二人都在为自己的心事喝闷酒，老母突然钻出来，对自己的双双儿女吐露心声，爱就要坚持到底。说完就钻进电脑里和红墨同归于尽了。那这老些头发不扎嗓子眼吗？巴特听完母亲的话，决定和前妻来个一刀两断，哪成想这小老婆早就找下家了。画面一转，巴特依然坐在这里从未动过，原来刚刚全部都是他做的梦。回到家看到父亲已经被改造成了全自动保洁机器人，做家务盘媳妇两不耽误。丽莎和老公的感情也在急速升温，而这一切都是因为诗画是治不了的。看着眼前这些熟悉又陌生的人，巴特不禁陷入沉思，合着之前左拥右抱的老妹儿全是泡沫，闹了半天就自己还是老哥一个。想到这儿不禁为他感到悲哀。你们还想看哪集可以评论区留言哦。金莲，送客，官运走好。